了，这条大，装的就是普通的面粉，没有什么特别的。好，进来进。海螺。对，这个鱼喜欢吃孵化起来的面粉，看到没？它们追着那个雾跑。来，看，马上就来了。快真住啊你！有一条跑了。哦，係啊係啊，佢有兩三條仔嘅㗎。睇就係。它旁邊有一條好大的。哦，三條大條啦，係嘛？3條。三條。好得意呢個魚。再來點面粉。面粉雾化的效果越好，那鱼群就更容易来。起开。进。那么以前在瓶口这里，它竟然不进去。又来一条，这个大，进去，差点蹦出来了。面粉都快给我掉没了。哦，又飞了一条，这条也挺大。还做来吃吗？不做了，晚上拿回去钓螃蟹。这个鱼还在等我们喂它。回家给你煮点粥吃吧。好。好像我们俩炒太多了一点，留点给老婆当零食。我喜欢吃这种有点焦黄的。焦黄先夹起来。我们为什么不炸点那个鱼吃啊？现在开海，那个鱼有点臭机油，等休一期再炸来吃好了。那等到时候再去钓哦。好。这个又香又甜的。我也吃一块。